所有到场的联谊的网友以及线上的朋友们，那今天非常感谢各位到来啊！如同刚才主持人 Vicky 所说，大家拍10张，但是我应该不用浪费你们的照片指数，应该重点率不太高，就现场拍多这些投影机甚至美丽的主持人跟我们 show girl 就可以了。那其实今天很高兴啊，有机会在这个炎热的一个夏日的午后可以来这边，大家那边吹吹冷气，说实在话，看看一些不错的一些影音的设备。那如同刚开始 Vicky 所请问大家是大家住豪宅，我看没什么人举手。那我这边呢，我也想简单做一些简单的小小问卷，请问一下各位在座的网友们，目前你们家里面已经拥有没有投影机的，请举手。没有。太好了，你们就是我的 VIP。对啊。选对了，所以就是说，意思代表是说，其实投影机就是说，刚开始主持人所说的，大画面其实是大家一直都要享受的，可是基本上中间会有一点辛苦。那今天在 BenQ 的3D机的系列的体验会，我们不只是体验，基本上我们希望告诉广大的这些朋友们，你们家家户户都可以享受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影音的一个效果。那当然，在我正式简报这边之前呢，我们这边还是要做一些宣扬一些国威的一个部分。那各位可以清楚，就是 BenQ 我们是台湾的品牌放眼，但是放眼这个全球国际。事实上，我们做投影机已经做了超过10年以上，而且说实在做的还不错。当然，非常感谢各位所有的一些朋友的支持跟帮忙。其实 BenQ 我们在全球性的，各位看到这很多这些箭头地图，都是我们 BenQ 在全球的一个服务团队，在各区域、各国家，我们都可以站到前3名的一个这样子的位置。那在西部部分的话，其实 BenQ 我们是连续3年全球的 DLP No.1第1名的位置，也是连续3年全球第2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蛮前面的一些这样的排名。那大家其实很清楚知道，投影机基本上就只有分2个。当然是台系的跟日系的，但是呢，我们在竞争非常激烈的这个日系的这个领土上，我们也插起上去了，也插上去了，也插到第3名这边。所以说，其实这个台湾的部分的话，我们在去年第4季也站到前2。所以说，其实这些还算不错的一些成绩，当然有赖于各位的一些朋友的一些这样子的支持，让 BenQ 不断的进步。那当然可以做到这样子的成绩，一定有它的原因跟它的理由。那接下来，让我们接下去往下看。那简单来说，大家应该讲说，最近从去年第3季，因为有品牌的一个董事长做了一些令人全台湾、全世界都很兴奋的事情，也就是大画面的话题被炒热了起来。那说实在话，作为投影机的一份子，我是蛮感谢的，因为以前的消费者可能认为40多寸已经是你家里的极限，可是看着发觉55寸跟60寸，你心里会有个问号，我可能还想要70寸跟80寸，一些大家都没想过的事情。那当然，另外一个，其实从阿凡达开始带动一个3D 的一个显示的这样子的技术，其实轰轰烈烈谈好几年，但事实上并没有很明显的被炒热起来，除了去电影院多掏起100多块钱的这样子的部分。那可是3D 显示效果好像又没有来的预期那么高。那这主要原因是什么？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大画面。那我不知道各位朋友认为大画面的几寸才叫大画面？可能以目前现在显示的来讲的话，大家都认为60寸、65寸，甚至80寸。但是其实真正的大画面都不是这些。简单来讲，大画面至少是要大于100寸以上，才叫真正的大画面。大家可以想象到为什么想去电影院看电影，就是因为大画面的感觉。那另外最重点，为什么大家觉得3D 感觉这近几年起来不太过瘾？特别是在家中，你在播放一些3D 设备，像电视，觉得不太过瘾。问题来了，因为3D 更需要大画面，因为3D 既然是让你身临其境，融入在里面，那画面必须要够大。那如果画面不太大，那你可能会因为周边的环境所影响，进而造成觉得，3D 效果好像我们戏称叫水族箱的3D， 就是看在水族箱里面看有一点游来游去那种感觉，就觉得太小。所以3D 更需要大画面。但是呢，我相信，特别是在台湾我们这些寸土寸金的地方，这个都不知道是这个对岸的协助，还是政府的一些特殊的这个推澜的情之下，我们现在房价是越来越高，特别是在北台湾，都会区的生活非常的痛苦，值是非常高。所以呢，
空间就不够大，因为不是每一个家庭家家户户都有一个专业的视听室，那就是豪宅的那边的人的需求。但是毕竟我们平民的普通老百姓，像我，家里空间都不太够大，那怎么办呢？基本上这个部分就是很多在投影机走入家庭市场的最大的挑战，跟画面不足的最大的问题。那要同时满足这两个，我们 BenQ 就经过多年的研发跟努力，创造这个3屏机，而且一次就推出3款的3屏机的这样子的部分。3屏机顾名思义，就在3屏的空间打100寸的大画面。我相信家家户户，当然除了套房以外啦，我相信客厅应该都有3屏的这样子的空间。其实我们在现场展示，特别是前面这2台都是3屏的空间。要不是3屏的空间，我相信中间的走道，如果是一般的投影机，可能各位要从另外的地方走进来，根本走不过来。因为同时能在这样的空间打2台高画质的投影机，在市场上在过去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我们这边做到了这样子一个部分。我们可以在3屏的空间可以做什么事情呢？100寸，你可以看电影，享受蓝光的剧院的感觉，3D 大画面，玩游戏，包括家庭娱乐，那包括体感的游戏，你都可以透过这样的模式，发挥更大的一个这样子的效益。当然，最重要的就是现在的显示设备，既然是大画面，它必须要跟3D 有相辅相成的加成效果。在这样子的部分情形之下，不只是蓝光的3D， 包括一些电脑相关3D 的一些格式，它都要能支援。另外一部分是，既然像我们今天投影机都是放在桌面上的，因为毕竟在空间不够大，你不一定能像这种东西吊在上面或这样子，所以说我们也考虑到各位广大消费者，可能只要一个电源线或一个影音线都可以的话，我们其实有内建10瓦的大喇叭。当然10瓦大喇叭呢，在一个开放式的空间不够。但是我相信，在3屏的空间，它是绝对绰绰有余的那所以我们都希望一个 all in one 的一个这样的概念，所以我们在这部分也帮消费者考虑进去。当然，最重要的是采用最新的高解析度的一个相关的晶片。BenQ 目前所有的家用投影机都只采用最新的 DC3的晶片，让你的影像的对比可以呈现最佳好。那在色轮的部分，也就是高解析度的 RGB 或者是 RGB-YCM， 让你的鲜艳色彩达到更加值。当然，到最后，我们还是需要节能环保、爱地球，顺便省各位家里的电费，跟延长各位的灯泡寿命。因为大家都知道，投影机灯泡是个耗材，偶尔换一换，其实也是需要不少的 COCO。那当然，作为原厂，我们当然希望各位多换一些灯泡。但是呢，我们必须站在消费者立场去看这件事情。那我们希望消费者更多可以体验到投影机的魅力，所以我们在灯泡的部分呢，也做智慧省电，帮消费者想到了。那在 Smartco 的我们独家智慧的情形之下，灯泡最少可以使用到6000小时。我相信，一般消费者在家里看电影1个礼拜，最多是10个小时。那你想想看，1年3650小时，至少1天至少可以看抱歉500一个年算是500多小时，你可以看多久？至少可以看5年以上。所以说，我们现在是鼓励，就是说推广一个这样子的概念，可以让消费者可以轻松的体验一个大画面的乐趣。好。那其实我们整个的发展的架构，就是因为 BenQ 是全球第一批品牌，那我们其实也针对这样台湾的品牌，我们先从台湾出发，放眼全球，在亚洲国家空间不足，这是最必要的原因，最主要的原因，空间不足。那所以我们在全系列3屏机的部分，那在不同，我们有分成 Full HD 跟 HD 的家庭娱乐，依照你的需求跟你的预算。那我们这次有1080 SD、W107、W70 SD。1080 SD 跟1070是 Full HD 的短焦画面，也就是所谓3屏机。那770是针对 HD 的部分所以就是消费者如果说对画质上以游戏为主，就选择770 SD。包括消费者朋友都有不同的一个需求，我相信在座的朋友网友一定有一台机器是符合您的，不管你是非常有限的空间，或是画质上有较高的要求，甚至是初次采购投影机预算有限制的朋友，一定有一台是可以满足到你们所需要的一个这样子的部分。当然，最重要的是各位你们最担心的价位因为投影机在过去呢，动辄数十万，而且解析度还是现在来看，大概是比较掉漆一点，是XGA或是那种关系。但是说实在话，既然是考虑到小空间，代表大家通常预算都不太足。
预算除了我就是个豪宅拥有者，我也不怕买10几万的投影机。我们在各价位的标份部分其实也非常的亲民，各位可以想想看，不到5万块，甚至不到3万块，都有一个100多寸的大画面的高解析度的投影机带回家。我相信，另外一家董事长应该也没有我们杀吧，不怕，你来80寸我也不怕，你来100，顶多除非你来100寸的，我会稍微怕一点，不好意思，来80寸我也不怕，因为投影机本来就是一个很有弹性的一个非常大画面的这样子的感觉，所以我们从空间的开始，是想台湾的消费者需要什么样的东西。第二，我们连在应用在价位上3D 的必备，以及价位上都帮消费者一次都考虑进去的。所以我们是整个完善的，而不是因为做而做这样子的部分。那当然，我们接下来有几个全球唯一品牌，而且我们是目前市面上唯一品牌拥有全系列的30机的这样子的品牌。所以在这个 video 的一个市场，我们除了是推广之外，也希望消费者可以亲历感受大画面的一个这样子的震撼跟趋势。那现场我们都有不同的展示跟应用，展现出一些，我相信，大部分的消费者应该家里都有类似3坪的空间，所以现场都会体验一下，如果我摆在家里，我可不可以使用到？我相信应该都可以。如果不可以，代表我们努力还不够，我可能要搞1坪机才行。但是我相信那1坪机应该就不需要，3坪机应该大部分就可以了。那当然，我这边有些 case 一些实际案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项其实是01的一个网友，他突发奇想，说实在做的，连我们这个原厂都作为很敬佩这样子。这还是 WD-80C， 他的家庭就是典型的一个台湾的小家庭的一个这样的空间，深度大概是3公尺。那对他来讲，他不想倒在上面，所以他选了 WD-80C。那你会发现投影机藏在哪里？投影机藏在柜子，这藏在这下面。它就是1.5公尺，这是100寸的布幕，它就可以打上去。所以这个是实际的案例，各位可以去高画质上面应该都看得到这一篇。所以我自己看到的时候，我也蛮讶异，就是说其实很多网友有这些创意的部分。那想想看，我相信这个家里应该家家户户应该有这样子的部分。那这是其中一个案例。另外案例呢是吊在这个天花板上面的，这台是 WD-070， 也就是2.5公尺打100寸。但这个家庭比较特殊，它不太想放在桌上。其实它的深度也只有3公尺而已，3公尺其实也是一般的家庭会使用到。那它这个布幕是100寸大画面。那这个家庭正好有三位小朋友，那其实他们现场看到非常高兴的在享受3D 的大画面的娱乐。那其实很简单，一般来讲的话，你的这样空间刚刚好贴着墙壁就可以达得到。那这是一般之前的投影机无法做到的。要不然你就是把这个后面墙壁往后移，要么就是画面要变小。可是就如同所说的，大画面80寸以上一定要买投影机。所以这是我们今天为各位分享的一些实际的一些案例。那接下来我把时间呢交还给主持人，也希望下午的时候呢，大家也可以多多的享受一下下午午后带来一个大画面轻松的一个氛围。